I just wanna run, hide it away, run because they're chasing me down. I just wanna run, throw it away, run before they're finding me out. I just wanna run. I just wanna run, I'm out here all alone. 这期没有开场白，你们就凑合听吧。粉底液我用的是 RMK 的水凝粉霜101号色。海绵蛋怎么有股韭菜味儿？然后再遮一下痘痘痘印的部位。底妆部分我就简单带过了，没啥可说的。对，再遮一下黑眼圈圈，定一下妆。你们看，就这样超简单了，有没有？眼睛的部位呢，要重点定一下妆，防止晕妆。眉毛的部分画出一个飞上天的挑眉，眉峰的位置一定要突出，要有存在感，眉尾收紧下落，整个过程呢就像坐那个云霄飞车一样，画出来之后感觉自己牛逼哄哄的就对了。然后象征性的用手指盖假装整理一下眉尾就 OK 了。这次我带了美瞳偏粉紫色，所以眼妆的第一笔我也想用这个紫色铺满双眼皮褶皱的部位。不过话说这个眼影盘的牌子我一直以为念 Head One， 结果听说它是念黑蛋。再用一个橘咖色在边缘晕染一下。我最近特别喜欢全哑光的眼妆，所以这次我也不会用任何的珠光色，用一把晕染刷晕染一下。然后下眼睑的部位用一把小眼影刷沾取这个橘咖色铺满下眼睑的位置。再沾取红棕色，在上眼睑后1/2处向上拉长。下眼睑后1/2处也是这样，和上眼睑眼尾的部分相连接，这样就可以形成一点眼睑下至的效果。用这支眼线笔做一个卡姿兰大眼睛女孩，依然是向外拖出一条上扬的外眼线，把中间空隙填补满之后，再填补一下内眼线的部分。夹一下睫毛，再涂不是涂睫毛膏，再贴个假睫毛就 OK 了。这里我又延长了一下眼线，我们在需要贴假睫毛的妆容中也可以先贴假睫毛再画眼线，这样就可以更直接确定眼线的长度。下睫毛也罩上，在眼尾的部分我没有紧贴这个睫毛根部贴，稍微偏离一点，形成一点眼睑下至的效果。鼻梁的修容呢，只有一点需要注意，就是不要把鼻子修得太细。欧美风的山根太细会显得很怪异、很网红的那种感觉，有一种不大气的感觉。只需要呢，沿着我们本身的鼻子形状修一修就可以了。这里依然是一块紫色的腮红，轻扫在颧骨外侧，以斜刷的方式上妆，这种腮红形状会显得人更加成熟。然后在面部修容的部分呢，就是在颧骨下方的凹陷处扫上阴影色，使面部轮廓更加明显。下颚角按照惯例也扫上，这里就不多说了，晕染自然就可以了。这里有个小猫爪，你们发现没有？然后这里沾取了一个香槟色的高光，扫在眼下颧骨的最高处，超好看，有没有？眉骨的位置也来一点，这里注意眉骨的位置不要只提亮眉峰的下方，眉头的上方也要来一点，这样整个眉骨形状才会更明显的凸显出来。山根啊，还有鼻头下巴也扫上一点高光。口红我用的是花西子的天宫巧这个色号，是一个偏眉调的哑光复古玫红色，薄涂呢粉调会明显一点，不过我更喜欢厚涂的感觉，非常大气又有女人味儿。如果说薄唇想要涂的丰满一点的话，这个颜色就挺合适的。
난 너에게만 집중해 좀 더 세게 날 이끄네 태초의 DNA가 널 원하는데 이건 필연이야 I love it 우리만이 true love it 그녀를 볼 때마다 서술아 책에 놀라 신기하게 자꾸만 숨이 멎는 참 이상한 설마 이런 게 말로 嘿嘿，这次是真的拜拜啦！记得给我点赞、关注、收藏啥的啊！爱你们，拜拜。